爷爷留下的这家五金店，生意冷清到连顿火锅都吃不起，干脆躺平算了。什么都有系统正式激活，请宿主赚取营业点升级店铺。谁在说话？系统？小伙子，你这里有没有老式飞人袍缝纫机的固定螺丝？有。哇，还真是这个，太谢谢你了！居然赚了这么多营业点！欢迎各位来到直播间，不管你们要什么，只要能说出名字，我这里都有。主播吹牛吧，我要一碗正宗的90年代老式麻辣烫。有，我操！那绝版的铁皮青蛙玩具呢？有。听说你这里什么都有，我们需要一批被国外卡脖子的尖端元件。有，要多少？1万套。价格方面，按市场最低价的70%算，明天提货。陆老板，如果真能办到，以后我们公司千万级的订单全交给你。老陆五金店，超范围经营，透税漏税。你没听错吧？谁不知道老陆五金店是咱们阳城未来的希望？不管怎样，流程必须走，我得马上汇报。放屁！没有我们牵头，他们能在我们眼皮底下搞这么大动静？他以为我们都是瞎子聋子吗？告诉那个赵报人，让他自己去看看老陆五金店现在的营业执照。连一点浪花都没能翻起来。污蔑！敢污蔑我们阳城的优秀企业！老陆五金店所有的交易流水，全都在我们的实时监控和指导下进行，每一笔都是合法合规。查，给我彻查这个举国人是谁！我怀疑他恶意诽谤，想动老陆五金店，先问问阳城几百万人答不答应。最终，钱明的恶意举报如同石沉大海。赚钱的感觉实在是太美妙了，看着系统面板上的营业点和账户余额飞速滚动，浑身上下都是使不完的干劲儿。丁，与华盛集团合同签订成功。LV3仅仅是个开始，那个看似遥不可及的 LV4，似乎也并非那么遥不可及了。各位老板，今天就到这里吧，实在是精力有限，脑子都快烧干了。剩下的合同咱们明天继续，保证效率。那行，陆老板您好好休息，咱们明天再战。陆老板，我们是真心实意想合作的，您看这价格能不能再给个友情价？老板免，我们公司采购量大，长期稳定的大账户，我信你个鬼！你个糟老头子坏得很！友情价？我的友情就这么不值钱吗？还薄光销？你们是想让我含泪赚你们几个钢镚儿吧？不过累归累，今天这合同总金额也够吓人的，营业点更是蹭蹭往上涨。搞钱还是得搞事业啊！是否确认升级？500万而已，毕竟今天这些合同的差价就已经有9位数了。不过这真是破系统，但2级仓库就已经够震撼了，3级那得直接起飞。确认消耗500万营业点，消耗成功，预计用时10秒，请宿主退至安全区域，准备迎接震撼。挺会搞气氛。我的妈呀！这哪里还是什么仓库？这分明就是一个工业文明的奇迹，这能装多少东西啊？全自动取货智能机器人，牛逼！连大型货物出库都考虑到了，太大了。这以后要是想在里面逛一圈，不得累死？我的豪华大别，不是，我的豪华大别墅呢？我睡觉的地方去哪儿了？嘿，还有这好东西，这系统还真是主打一个贴心服务。以后你这小家伙就负责我的出行了，叫你什么好呢？就叫你小白吧。这也是自动升级的，系统总算干了件人事。你收费30个营业点，我丢雷老母啊！在我自己的仓库里坐你给我配的车，回我自己的家，你居然还要收我的钱？你是不是穷疯了啊你？资本家看了你都得流泪。检测到宿主情绪波较大，将影响您的系统信用评级。这破系统，除了发奖励的时候像个人，平时简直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奸商。好，这么玩是吧？你给我等着，
早晚有一天我得把你拆了，看看你里面到底是什么黑心零件做的。生活不易，录歌叹气，这才是人生啊，这才是生活。奋斗的意义，不就是为了享受这一刻的安逸吗？那个谁，小白，对，就是你。去美食区给我拿点吃的，要硬菜，再来瓶冰镇的快乐水。算了，随他去吧，就当是花钱养了个爹。按照这些合同上的交货时间，给我制定一个详细的发货计划，让那些智能员工开始备货打包。我现在也是有庞大后勤团队的人了。等等，这群干活的机器人肯定又是吞金木兽。算了，1万个，这可不是小数目啊！我一个开5金店的，哪懂怎么创造1万个岗位啊？检测到宿主正在为任务目标发愁，系统可提供建设性解决方案。说吧，这次又要收多少咨询费？打包赠送可行性分析报告及初步框架构想。我就知道，1000就1000，扣，赶紧说。正在为您生成可行性分析报告，方案已生成，请查收。研发公司。小时候最大的梦想就是当个科学家，虽然连科学家具体干嘛的都不知道，但就是觉得伟大。后来长大了，认清了自己是个什么货色，这梦想也就只配烂在肚子里。可是前段时间看到咱们被别人卡脖子的视频，那感觉太憋屈了，这种想法就一直在我心里烧着。而现在能把这梦想变成现实的机会，就真真切切的摆在老子眼前。陆老板您好，总算是等到您开门了，我们可是从凌晨就在这儿候着了，冒命打扰，还望见谅。他的手掌宽厚有力，布满了老茧。客气了，诸位请进。陆老板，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林峰，华记集团的副总经理。华记集团看着不容置疑的气场和保镖规格，背景绝对深不可测，80%与容积部门有千丝万缕的连连。林总，咱们楼上谈。实不相瞒，华记集团的大部分业务都是为容积部门提供各类后勤保障和特殊装备支持的。我们这次来是代表了集团和辽省容积部门，想商谈特殊的业务。难怪气场这么强，原来是龙国度。我的天，华记集团那可是军工领域的大佬啊！陆老板这回是真牛大了，连这种级别的单位都亲自找上门了。请。这单生意非同小可，绝不能露宿。有话请直说。好，陆老板是爽快人，那我也就不拐弯抹角了。贵店近期的万物挑战赛，我们一直有在关注。从最初的高精度轴承，到后来的特种合金，再到氮化磷功率放发器，每一件都精准地打在了我们龙国当前一些卡脖子技术的弄点上。说实话，这已经超出了正常商业行为的范畴。我只是个开5金店的生意人，我的宗旨就是客户需要什么我就提供什么。至于那些东西是不是卡脖子，我并不关心，我只关心我的客户满不满意。陆老板的商业信誉，我们自然是信得过的，所以我们今天来也是想当一回您的客户。我们听说陆老板声称，只要是单价10万元以下的任何物品，您都能拿出来。没问题，您只管提，只要是我这店里单价10万以下的，就没有这2个字儿。如果我拿不出来，别说挑战赛的规矩，我个人再加码100倍赔偿。好，爽快。陆老板，这是我们这次需要的东西，请您过目。竟然是军工装备。检测到高级及定向需求，高性能战术头盔正在进行需求解析，解析完成，正在进行库存匹配，匹配成功。系统的参数不仅完美契合清单要求，甚至在多项关键指标上还有过之而无不及。有。能为龙国尽一份力，这种感觉远比单纯赚钱要来得更让人心潮澎湃。林总，你们清单的要求，我这里的产品完全满足，甚至在某些方面性能还要超出不少。你们这次想要多少？10万套。这样吧，林总，关于产品的具体情况，我找个时间给您做一个详细的演示。陆老板，我们知道这种级别的产品工艺肯定极其复杂，我们这次来主要是想先采购一批样品回去，交由研究部门进行全面的性能测试。如果测试结果符合预期，后续的订单将会是天文数字。先验货，很合理的流程。
毕竟事关重大，不可能仅凭一句话就下大批。没问题，样品嘛，稍等片刻，我去后库给你们提货。峰哥，我们真的要在这里干等吗？无妨，既来之则安之。这么快？系统，调取 KBF-CV 型头盔，数量10个，送到1号出货口。指令收到，后库智能管理系统已启动，正在从 A27区特种防护品仓库调拨货物，货物已送达1号出货口。分量极轻，做工精细，更注重人体工学，系统出品必属精品。不过这次客户身份特殊，还是得多留一份心。林总，您要的货一共10个，单价3000元，总计3万元整。这个价格是军民合作优惠价，几乎贴着成本。不过跟国家队做生意，眼光得放长远，这也是一份担当。如此逆天性能的头盔，别说3000，3万一个都是捡了天大的便宜，这报价简直就是慈善。陆老板，多谢了，样品测试一有结果，我会第一时间联系您。慢走，期待我们的下次合作。总算是送走这几位大神了。系统，这头盔的性能真的没问题吧？可别给我掉链子啊！请宿主放心，系统出品，品质保证。习惯性确认一下而已，就算真达不到要求，大不了100倍赔偿300万。现在对我来说也是毛毛雨了。好了，各位，让我们继续今天的谈判吧。下一个哪位？我有一种强烈的预感，我们今天可能真的挖到宝了。这价格简直就是在做梦！如果性能真如他所说，哪怕只有一半，都将是革命性的突破。别猜了，加速，用最快的速度前往辽省荣基装备研究所，立刻通知所里的所有相关专家，放下手头一切工作，准备进行最高优先级的装备测评。是。小林，你可算来了。张老，麻烦您了，东西带来了，情况我在电话里已经跟您简要汇报过，上面的指示是不计成本不惜代价，用最高规格最严苛的标准给他测个底朝天。嚯，这卖相还真不辣，看着比咱们正在关关的龙鳞4代还科幻。林队，这真是从一家五金店买的？真是开国际玩笑。我们动用国家级资源熬了这么多年才有点破，一家五金店能搞出什么名堂？用扳手敲出来的吗？轻，权重包括内衬和悬挂系统，不会超过1.2公斤，比我们现役最轻的特战头盔还要轻上至少15%。这在保证同等保护力的情况下，几乎是不可能的。在战场上，轻一克就意味着战士能多一分体力，多一分机动性，多一分生存的希望。小李，走流程，先做全面的无损探阵和材料成分初步分析。是。我的天，张老，您快来看，这不可能！仿生学设计，还是某种我们尚未掌握的增材制造技术。这种结构理论上可以将瞬间的冲击力以极快的速度均匀分散到整个盔体。设计这个头盔的人是个天才，管他天才还是鬼才，是骡子是马，拉出来溜溜就知道了。长老，直接上硬菜吧，我需要最直观、最有力的数据。好，所有人员进入1号防弹测试场，启动最高规格测试预案。我知道这头盔不凡，但绝没想到会不凡到这种地步。别激动，这才刚开始。第2轮突击步枪弹测试，5.8毫米钢芯弹，射击距离50米，模拟中距离交战环境。开火！远低于损伤日值，这么强的动能，没打破也能震死人啊！是那种特殊的仿生磷兹结构，它把点状冲击力瞬间转化成了面状能量波，并沿着盔体结构迅速衰减耗散。我的天，我的天！这绝对是材料学和结构力学的完美结合。继续上重型狙击枪。狙击枪，还是反气背重狙？那玩意儿是打轻型装甲车的，用它打头盔，这简直是虐杀！执行命令。我需要知道它的极限。给我上12.7毫米穿甲燃烧弹。准备终极测试，12.7毫米穿甲燃烧弹，射击距离100米，清空所有非必要人员，启动最高级别防护预案，开火！灭火！未穿透，
他扛住了，他真的扛住了12.7毫米的穿甲燃烧弹。了不起，了不起呀！这真是战士的守护神啊！未来的战场上，我们的战士终于有了一道保命的屏障。在绝对的防弹数据面前，常规的破片模拟弹测试已经失去了意义。但防弹仅仅是开始。报告，盔内受到的冲击力极小，等同于被人用拳头轻锤了一下。这他娘的还是头盔吗？这简直是个戴脑袋上的小堡垒！试试，这头盔也太轻了吧，感觉就像戴了个大号的安全帽一样。怎么样？感觉如何？报告，完美，重心很稳，做剧烈运动完全不晃，内衬通风透气，比现在的铁罐头强太多了。这已经不是一件简单的军工精品，彻底改变未来单兵防护格局的破坏者。每一项数据后面都与现役最顶级的龙鳞3代头盔的直接对比，这结果堪称公开实行。而这份报告就是我们向整个世界展示我们实力的宣言。在抗冲击轻量化舒适性上，万胜！老师，这张图要是发到网上，热搜标题我都想好了。震惊！神秘五金店竟掌握外星科技，龙国最高规格军用头盔惨遭降维打击。小林，这份报告它的分量比它本身的重量要重1000倍、万倍，你必须立刻用最快的速度将它给视察的呈报上去。一家五金店的生产线先用老虎钳拧螺丝，还是用铁锤敲钢板？保证完成任务。您慢走，合作愉快。哎，你这人怎么回事？懂不懂规矩？不知道排队吗？哎，我问一下啊，你这个是那个传说中超级无敌嘎嘎牛波一的五金店吗？超级无敌嘎嘎牛巴一，这小名起的还真挺硬气。等等，这造型不是短视频平台上那个东北第一大虎逼吗？摄像机来，踢馆有意思。我这就是一家普普通通的小五金店，牛不牛逼的我说了不算，得顾客说了算。哦，是这么的，老弟啊，我这刚从胡市坐飞机过来，紧赶慢赶的，就为来你这儿办点事儿。那这么的，你这不是五金店吗？专门卖五金的，对不？对，主营五金。好嘞。那成，给我来盘尖椒干豆腐，要那个豆腐炖的烂糊的，汤汁拌饭贼下饭那种。完事儿呢，再给我来个蕾丝边的裤衩，要黑色的带蝴蝶结那种。我男朋友就喜欢看我穿那玩意儿。我操，信息量那样，一脸的虎气，能干出这事儿也不信。这哥们是懂直播，你们笑啥呀？我这人从来不跟人开玩乐，我说的都是真的。还没完呢，完了再给我来100只减98只的螃蟹，必须是活的。我女朋友今年过60大寿，我寻思着给她当个生日礼物，给她个惊喜。100减98只，那不就是2只都没有？这词儿编的是真够虎。这小子整的还挺邪乎，又是男朋友60大寿的女朋友，这哥们的人生经历比咱们签的合同都复杂呀。老弟，你这儿到底有没有啊？有啊。尖椒干豆腐刚出锅的，趁热吃。蕾丝裤衩 XL 码最新款，螃蟹2只，足斤足两，保证生猛，一共56元。扫这儿，我们去 VIP 接待室谈。大弟，真狠捏，还真啥都有。这热度不就来了吗？这下回去视频点赞不得几10万起步？老铁，没毛病。此刻的陆友对即将到来的终极大考还一无所知，他甚至不知道一笔足以改变许多事情的超级订单正在向他袭来。累死我了。曾经还在为每个月1000多块的营业额发愁，做梦都想中个500万。现在这串数字看着真就只是一串数字了，赚钱赚的都有些麻木，远不如系统面板上快速增长的营业点来的实在。钱太多了，就是没时间花呀。光赚钱不行啊，得学会花钱，而不是我为钱奔波。明天五金店歇业1天，协商拿地建厂，正式创办一家属于自己的高科技研发公司。好，那就再试一次。滴滴，正范。行了行了，今天的营业点给你结算了，去小玩意儿，滚一边玩去吧。滴滴，既然要开公司，我这个文盲老板总得学点真本事。小孩子才做选择，我全都要。整个过程不过几10秒，这30万花得太值了，简直胜过在商学院苦书数年。这点营业点不心疼。唉，
有钱就是这么豪横。最近太累了，这床看着都提不起劲儿。身体是革命的金田，得把这床换了，换个带有特殊恢复的效果的。提示：单件家具更换价格相对昂贵，高级功能性家具将消耗大量营业点，请宿主确认。人的一生每天至少有1/3的时间要在床上度过，床当然要用最好的，这钱不能省。收到宿主需求，正在为您筛选当前商店等级水平下最高级的睡眠解决方案，筛选完毕。嚯，这么多逆天的功能，整个世界上最高级的床才卖不到9万营业点。系统，你这次可真是太良心了。爽，真不愧是9万营业点兑换的床，这钱花的值。小白，你这服务是越来越到位了，不过表现再好也不给你加工资。如今手握近10亿现金位的系统，再也不是那个吃了上顿愁下顿的躺平青年了，这生活品质简直是飞崩。走，干正事去。看来昨天的头盔给他们带来不小的震撼啊！系统出品，果然精品。别的企业代表可以晾几天，让他们体会体会甲方爸爸的从容，但容积部这种国家机器，必须给予尊重和优先处理。各位久等了，快请进。陆老板，是我们来早了，打扰了。陆老板开门见山地说，你昨天提供的那顶战术头盔，我们组织了最顶尖的技术专家，已经进行了全方位的性能测试。测试结果怎么说呢？简直是石破天惊。瞧您说的，太夸张了。我这小店嘛，主要还是服务于广大的军事爱好者、户外探险人和那些硬核的生存游戏玩家。您知道的，现在的人玩的都比较野，对装备的要求也高。我也就是投其所好，搞了点高仿的发烧友级别的玩意儿，能得到各位专家的认可，纯属侥幸。我当然知道系统出品有多牛掰，别说第4代、第5代、第6代我都有，但我能承认这是真军用品吗？一个平平无奇的五金店老板拿出领先世界的军工产品，说我有系统，怕不是当场被请去秘密基地切片研究了。苟住，别浪，等我提供的装备先进到成为国家无法撼动的底牌时，再摊牌也不迟。现在我就是个专为发烧服务的五金店老板。军事爱好者，管这叫发烧友级别？那我们研究院专家搞出来的东西岂不是成了过家家的玩具？现在发烧友都这么离谱了吗？不过他不可能未卜先知我们会来，把这些当顶级玩具卖给发烧友，逻辑上倒也说得通。陆老板的爱好真是与众不同，高山仰志。不过头盔的事情只是一个开始，别着急，今天的好戏还在后头呢。这是我们根据现有需求和对你能力的初步评估拟定的一份紧急采购清单。宿主接收新单请求，订单分析中。需求1：游骑者3代轻银外骨骼，售价16万营业点套，符合全部指标。需求2：蜂群无人机系统入门版，售价30万。这些指标在他们看来，恐怕是堪称离谱、强人所难的概念级黑科技吧？有这些嘛，其实也都是为军事爱好者准备的小玩意儿。好，我就知道，你这家老陆五金店绝对不是池中之物，这一项都不落。这哪是什么五金店，简直就是军工科技的许愿池啊！不过这里面有些东西的单价可就已经远远超过10万元了。只要符合要求，钱根本不是问题。跟咱们战士的安全相比，花多少钱都是值得的。陆老板，今天我们来，除了确认这些新订单的采买和后续测试事宜外，还有一件至关重要的事情。我们需要对你的头盔生产线进行一次现场视察。你放心，这只是例行的考察，我们绝对不会涉及你的核心技术和商业机密，只是想实地看看生产环境、质量控制流程以及目前的产能情况。毕竟这些装备事关重大，我们必须确保供应链的稳定和可靠。只要视察完成，确认你的生产能力没有问题，我们将会立刻启动特批程序，正式授予你辽省容积部特级供货商的资质。届时你的所有相关生产活动都将受到最高级别的保护和支持。我们也想现场视察一下生产线。好家伙，终究还是来了。我哪里有什么鬼的生产线？所有的货全是从系统后库里直接拿出来的，总不能带他们去参观后库那个货架大楼吧？检测到宿主面临困境，正在生成解决方案。方案生成完毕。只是在现实世界拥有一块合法的厂房，系统支付营业点将在24小时内瞬间完成，在全套声音是不小于质，技术领先当前5到10年。核心技术模块已进行黑箱加密处理，无法被逆向破解。
这系统简直是想睡觉就送枕头，不就是厂房吗？城东高新产业园区有大部建好的标准化厂房，水电网络一应俱全。以我现在手里的现金，盘下半个园区都绰绰有余。到时候要什么完美应对检查，拿下什么资质，还能建个庞大的实体产业基地，一石三鸟，何乐而不为？林总，各位领导，是这样的，您看清单上的这些样品，现在就可以从我的样品库里拿给你们，让你们带回去测试。不过这生产线嘛，可能需要稍微等几天。实不相瞒，由于最近业务升级，我原有那条小作坊手线正在进行全面的搬迁和技术改造，新厂房那边设备还在进厂调试，估计最快也得3-5天才能正式运行，并达到可以接受视察的标准。各位稍等，我去给你们提货。啊，这就去提货了？那清单上可都是尖端装备啊！看你们这没见过世面的样子。陆老板，5天后见，我们期待着见证奇迹。有系统在手，天下我有。今天就是要店大欺客，欺的就是你们平日里高高在上的资本。通知没看见吗？都说了延后，别耽误我锁门办事。我现在好歹也是身价近10亿的陆总了，接下来要去城东工业园那种地方洽谈买厂房的大事，总不能还打车或者坐公交去吧？那也太掉价了。牌面必须要有牌面。系统，给我看看商城里我目前等级能兑换的最高级的车是什么？推荐玩具正在935概念型智能轿跑，兑换必须兑换，扣除99万，99万营业点，不贵，买了。智能助手 L5级完全自动驾驶，全地形适应性悬挂，全都要，赶紧生成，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试试了。配置已确认，正在生成车辆，预计耗时10秒。我去！这是。魅影系统启动，欢迎您，陆友先生，请开始您的旅程。我了个大草，这是什么车啊？布加迪、科尼赛迪？不对，我怎么从来没见过这个牌子？这造型也太他妈科幻了吧！快拍下来，发到车友群里问问。这绝对是哪个大厂的绝密概念车！我刚才还在想，陆来姓年纪轻，凭什么有那么强大的气场，敢跟我们这么多人叫板？咱们现在要是求于人的一方，赶紧回去准备更有诚意的方案。我操，那是什么车？我的天，这车也太帅了！绝对是咱们羊城首富的车吧？不对啊，咱们羊城首富不是开迈巴赫吗？这种感觉就一个字儿，爽！哎呀，陆老板啊，我们羊城的旅游热度这个月直接翻了3番啊！你现在可是我们羊城的金字招牌。王局您太客气了，互相帮助嘛。是这样的，我准备在羊城正式筑基公司，需要购买一批厂房，建立生产线，想向您咨询一下，看看咱们相关的扶持政策。绝对有，必须给你最顶级的优惠政策，最快的审批流程，保1天之内把所有流程都打电子做完，天大的好事啊！陆有陆老板吧？哎呀，欢迎欢迎，我是赵建国，真是年轻有为，百闻不如一见啊！赵局您好，麻烦您亲自出来迎接了。请。我没看错吧？那是赵局，那年轻人是谁啊？排场也太大了吧！咱们羊城最近网上那么火的万能5金店挑战赛，什么？就是他搞出来的，难怪了。注册资金填写50个亿，您看怎么样？没问题。小王，马上盖章，用最快的速度出证。随时来找我吗？未来科技工商的业务就是我们市的头号重点企业，都必须亮最高级别的绿灯。谁要是敢怠慢，别怪我不客气。是局长。不要只在乎眼前的蝇头小利，人家陆老板看中的是我们羊城的投资环境，只要他留下来，未来带来的效益是那点厂房钱的1000倍万倍，你懂不懂？陆老板，欢迎莅临我们高新园区指导工作。刘主任客气了，我是来选厂房的。明白明白，我亲自带您参观，保证让您选到最满意的厂房。陆老板，不瞒您说，这片是我们羊城勒紧裤腰带，花了血本建起来的，总规划面积有5000多亩。只可惜现在的大环境不好，各大企业都在收缩战线，所以这园区就成了现在这副样子。陆老板，这是我们园区最高规格的 A 级独栋厂房。占地面积15亩，水电网全通，消防设施都是按最高标准配备的。刘主任，这栋厂房的地面承重是多少吨每平方米？车间的行车预留牛坝承重极限是多少？
陆老板，地面是金刚砂耐磨地变，承重是3吨每平方，行车牛被预留的是双梁20吨的承重标准。网络呢？最大带宽多少？物流通道转弯半径、环保排污口径绝对达标吗？这分明就是一位深贰工业生产的内行专家，绝不能再掉以轻心了。刘主任，厂房我很满意，现在谈价吧，我时间很紧，今天就要敲定所有事情，拿到产证。陆老板，对外标准价4500一平，市里指示给您最大诚意，8折优惠。刘主任，我就不绕弯子了，我知道你们市里的底价，那就按市里指示5折，均价3000，这绝对是底库价了，再低要亏本了。这个价格可以。那么刚才我们看过的 A 级厂房，还有园区图纸上标注的 A-02到 A10号，一共10栋，我全要了，今天就办手续，全款支付。什么？陆老板，您没开玩笑吧？你看我像是在开玩笑吗？这些厂房我未来有大用，5天后容机部的检查团就要这儿来了。这些厂房必须马上用来生产战术头盔，后续的无人机、外骨骼还得预留空间，必须快刀斩乱麻。办，马上办，立刻办！所有人都动起来！今天就算是通宵，把股委会的门给我焊死，也必须把10栋厂房的过户手续全部给陆老板办妥。让一让，加急走绿色通道。注册资金50亿的科技公司董事长，手握价值数亿的工业资产。从今天起，这些都姓陆了。从今天起，我也是个有公司有厂房的大老板了。都准备好了吗 ？A 组外骨骼测试准备 ，B 组蜂群无人机系统待命，所有数据记录设备全功率开启，每一个参数、每一个细节都不能放过。尤其是老陆五金店的样品，必须彻底摸清底底。报告，穿戴完毕，感觉就像多穿了一件稍微有点分量的防风外套。什么？没有丝毫的延迟和僵硬感？它的动力辅助和神经转供系统是如何做到与人体动作完美同步的？别急着震惊，这才哪儿到哪儿。上负重，从150公斤开始。报告，150公斤负重，无感觉。继续加到200公斤。报告，无感觉。250公斤，还是没什么感觉。我甚至觉得我可以扛着它跑个3公里。开始最后的极限负重测试。乖，这都赶上一头成年棕熊的体重了。报告首长，负重320公斤，活动自如。我感觉我能一拳打死一头牛。哦，我操！续航，立刻检查续航。报告主任，总计过去35分钟，能源消耗0.08%，按照说明书，最低续航72小时。数据当然只是一方面，最重要的还是实际测验。这他娘的还是人类设施吗？这简直是人形高德啊！说明书写的承重150公斤，陆老板太谦虚了，何止高出1倍，简直碾压！最离谱的是续航，说明书上不低于72小时，这说明72时只是保底。我的天，我们的目标还是150公斤负重下10小时不间断，这差距也太大了吧！这就是除未来战术形态的无限可能。有了这套外骨骼，特人就能看化身为移动的小型火力平台，携带以往一个班组才能的弹药和重装备，翻山越岭穿插，作战效能将呈指数级提升。快切换到蜂群无人机的测试画面。蜂群无人机系统，代号天罗。指令设定：对3号模拟城区进行全方位无死角侦查，并标记出所有预设的敌对目标。执行。他们在分散，不对，他们在根据前方的建筑结构进行智能分组。报告，3号机和5号机进入了信号屏蔽区。等等，看7号机，它主动飞到了制高点抽重机节点，信号恢复了。天，看他们的路径，把有可能的侦察死角和敌方火力的功效都计算进去了。这战术龟能力比我们推演的还要完美。
到时候只需要在无人机上进行小规模的刮载改造，这套系统就能直接化身为集战场侦察、精准打击于一体的全方位作战单位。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单兵装备了，这些足以改变未来战争的规则。蜂群无人机系统，代号天罗。指令设定：对3号模拟城区进行全方位无死角侦察，并标记出所有预设的敌对目标。执行。他们在分散，不对，他们在根据前方的建筑结构进行智能分组。报告，3号机和5号机进入了信号屏蔽区。等等，看7号机，它主动飞到了制高点抽中机节点，信号恢复了。天，看他们的路径，他们把有可能的侦察死角和敌方火力的功效都计算进去了。这战术规能力比我们推演的还要完美。到时候只需要在无人机上进行小规模的刮载改造，这套系统就能直接化身为集战场侦察、精准打击于一体的全方位作战单位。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单兵装备了，这些足以改变未来战争的规则。温馨提示：厂房已加装绝对壁垒安防系统，未经您的授权，任何物理或信息层面的探查都将被屏蔽或误导。这可比电影中的未来实验室还要科幻啊！我一个小小五金店老板，何曾想过自己有一天能拥有如此科幻的公司？指令收到，原材料自动补解中。这黑箱里就是整个头盔的科技精髓，是目前世界上根本不存在的技术，这是我绝对的王牌，也是我敢于面对容机部考察的底气。冰冷的金属质感，恰到好处的重量，这感觉和我之前从后库里拿出来的样品一模一样，一模一样，那种奇妙的感觉。以前，我只是个从后库货架上拿东西的搬运工，而现在，我是一个创造者，亲眼见证这件凝聚超前科技的艺术品，在自己的工厂由我亲手启动而诞生。这种成就感，远比银行账户里多几个零要强烈的多。完美！既然战术头盔的生产线已搞定，接下来的事就简单了。系统，给我来一条高强度轻量化单兵外企格的生产线，同样顶配，全自动。正在进行规划与回生产线，涉及高精度自浮电机核心等，结构更为复杂。买。总计所需营业点350万点。蜂群无人机系统生产线，来一条。收到。见。蜂群无人机涉及复杂的协同作战核心和空间定位引擎，总具营业点280万点。 5天后，容机部的考察团来了，就让他们好好开开眼界，到时候让他们当场把下巴掉在地上，捡都捡不起来。什么叫老陆五金店的实力？这才是我老陆的实力。厂房有了，生产线有了，技术核心系统包了，剩下的就是运营了。首先得招人，一个能打理日常事务的秘书或者助理是必须的，然后是采购部门，得有人去对接那些上游的普通原材供应商，财务也得有，这么大的资金流水，没个专业的财务团队可不行。还有法务、人事，看来真要当个科技巨头，光有黑科技还远远不够啊。当一个甩手掌柜也没那么容易。 这50亿注册资金的大公司架子是搭起来了，还得找点靠谱的人来填满才行。看来是时候发布招聘信息，为我这艘即将起航的科技航母招募第一批船员了。今天可真是体力活拉满，建生产线跟以前坐在店里等顾客上门完全是两种体验。虽然身体被掏空，但确实充满成就感。 你
陆老板，你还开门吗？我想跟我爷爷买一个当年那种老式的半导体收音机玄鸟，他那个坏了，念叨好几年了。因为挑战赛，这家店现在成了大家眼里的百宝袋。可我一天只有24小时，白天要应付大客户，晚上要休息，根本没精力再去接待这些散客。这样下去不行啊！我一个人分身乏术，店就这么大，我总不能让大家为了一个小零件千里迢迢跑来阳城吧？时间成本和交通成本太高了。对啊，我怎么把这茬给忘了？快递业务之前因为精力不够，暂时搁置了。我想起了系统开启后的第一位顾客，那个寻找停产老式缝纫机螺丝的阿姨。当她拿到那个小螺丝时，眼里的那种光彩，我可以把店开到线上去。那个螺丝不仅仅是一个零件，它是阿姨对母亲的追忆。帮她修好那台缝纫机，就是帮她完成了一个心愿。什么都有系统的意义，绝不只是满足商业需求，它更应该是一个能为无数人弥补遗憾、找回记忆的平台。对，一个平台，一个能让天南海北的人都能轻松找到他们心中那件东西的网站。一个线上版的老路五金店，就叫什么都有网。赚不赚钱是次要的，那种帮人完成心愿的满足感才是最爽的。而且系统升级到 LV4的条件是德高望重。如果这个网站真能为成千上万人解决难题，那不就是品德高尚吗？凭现在的逆天口碑，这网站一上线绝对是王炸。系统，我要创建一个购物网站，一个服务于全国用户的顶级的完美的购网站。听好我的需求，首先名字就叫什么都有网，译名要简单好记，全球唯一，把张 com、cnnet 全给我注册了，防止山寨。其次 UI 界面设计要极致的简洁、美观、大气。要让用户一打开就感觉自己进了一个无所不包的巨大宝库，而不是一个吵闹的菜市场。第二，也是最重要的，搜索功能，我要一个宇宙最强的搜索栏，用户不仅可以输入商品名称，还要能输入各种离谱的细节，比如搜1988年熊猫牌黑白电视机上那个调频道的缺了一角的塑料旋钮，或者我小时候玩的那种绿皮铁青蛙，发条钥匙丢了就要那个钥匙，全都要能精准搜出来，甚至可以支持图片搜索、语音模糊搜索。系统必须通过语义分析、大数据匹配，精准定位到用户到底想要什么。然后，当用户搜索的物品我们后库里有的时候，屏幕正中央必须给我弹出一个硕大无比的有字，要的就是这种简单粗暴的惊喜感和安全感。这个有字就是我们网站的灵魂。丁，需求已记录。UX 设计方，神级优消法模型能行调这个网站的后台必须和我们仓库的智能管理系统实现无缝对接，所有在线订单瞬间生成拣货指令，直接下发给那群机器人，让他们去拣货、打包、贴单，一条龙服务。当初升级智能仓储只说了效率高，没告诉我这群机器人是按月发薪的，每个月200万的维护费，差点没让我背过气去。现在必须让他们发挥出200%的价值。最后也是最关键的，安全和合规，必须建立一套完美的风险核查与过滤机制。所有上架商品必须100%符合龙国法律法规，任何违禁品、危险品一律不准出现。为了稳妥，初期网站所有商品单价上限设置为1万龙国币。我不希望这个平台成为某些人钻空子的工具。丁，风险控制与合规审查模块已启动，将集合国家废禁品数据库，实时法律法规更新接口。哦，对了，还有法务问题。帮我用最快的速度注册一家网络科技公司，就叫什么都有网络科技有限公司，法人代表是我，所有手续资质一并搞定。宿主所有要求已记录，正在根据您的需求生成最优项目规划方案，方案优化中。项目什么都有线上商城构建等方案，包含1总计所需营业点4万88千点，请问宿主是否确认执行？区不到500万，小问题。指令已确认，预计将在24小时内。最核心的技术问题搞定了，接下来就是至关重要的第一步，宣传。必须要把声势造起来，小白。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陆五金店的老板陆友，好久不见。我知道最近很多朋友都在关心我，关心咱们这个五金店。有人说我火就飘了，不理人了。也有人说我赚了大钱，忘了初心。在这里，我想跟大家说声抱歉，最近确实太忙了，怠慢了很多远道而来的朋友。但是我没有忘大家，更没有忘记我的初心。这几天我在思考一个问题：如何才能更好的为更多有需要的人提供帮助？如何才能让大家不再为了一个小小的零件而付出巨大的时间和精力成本？所以，经过慎重的考虑和紧张的筹备，我决定将老陆五金店进行一次全新的升级。我即将正式推出一个全新的购物网站和手机 App， 它的名字就叫什么都有。顾名思义，我希望它能成为大家的一个万能宝库。无论你需要的是一颗几十年前的老式螺丝，还是一块最新型号的芯片；无论你寻找的是童年记忆里的一款零食，还是一本早已绝版的专业书籍，只要是合法的、合理的，你都可以在什么都有商城里尝试寻找。等商城正式上线后，大家就不需要再千里迢迢的赶来阳城了，只需要动动手指，在网站或者 App 上搜索下单，剩下的事情就交我们，我们会用最快的速度将您需要的东西送到您的手上。最后送给大家一句我们什么都有商城的口头禅，也算是我对大家的一个承诺：上天入地寻好物，不如什么都有逛一步。有就一个字，我只说一次。行，就这个了，直接发布，真诚的态度，爆炸性的新闻，再加上这句上头的广告词，完美。我爸那台用了30年的相机镜头盖丢了，
求求了，一定要有啊！我想要小学时候的金超霸马达。陆老板，圆我一个童年梦吧！全体起立，向我们的圆梦大师、遗憾弥补官陆勇老板敬礼！手握10几亿的现金流，金山银山也得有命花才行。以前熬夜打游戏那是青春，现在再熬夜那就是奔着 ICU 去了。滴滴，知道了。什么都有购物网站，真的假的？哥们儿，你家有活的加塔杰克吗？有的话我下单了。陆神 YYDS， 我先买个童年盲盒。算了，心累，拙者自酌，时间会证明一切。我的网站会让所有质疑者把键盘给吃了。我勒个去，这人怎么比之前还多？好家伙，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哪位顶流明星空降了。不过这可都是一茬茬的绿油油的韭菜和海量的现金啊！陆总，我们是深海重工。陆先生，先看看我们是做新能源的，给个机会了解一下吧。各位，我知道大家都很着急，我也很理解大家的心情，但是规矩排的时间要有。前些天已经拿到号码牌的，请到休息室稍等。第一次来的，按照提交意向书的时间顺序排队。下一位，天工机械。陆老板，您好，您好，我是天工机械的刘斌。我们这次来是想和您谈一下关于工业母机核心零部件的采购问题。我们希望能采购一批核心的传动系统和数控系统，这是我们的采购清单和心理价位，您过目。陆老板是对我们的报价不满意吗？这个其实还是可以谈的嘛。我这里不是菜市场，价格我已经说得很清楚。挑战赛是广告价，批量采购另外算。我有我的定价标准。陆老板，您这个价格是不是有点太高了？我们也是支持国产才来找您的。高吗？刘总，我卖的不是一堆铁疙瘩，我卖的是技术，是垄断，是你们花多少钱都从想到国外买不到的精度和稳定自信。这笔账你应该比我算得切得贵，只能说明你的公司暂时还配不上我的技术。门在那边，不送。下一位。别，陆老板，我买，您给我10分钟汇报。不玩虚的，不绕弯子。我的东西我架规矩，爱买不买滚。什么叫店大欺客？我用这个小小的5金店把这个词演绎到了极致，但偏偏这帮人为了不被剔除出客户名单，一个个还都甘之如饴。个10、百、千、万、亿，整整50亿的现金流，而且这还仅仅是30%到50%不等的定金，等尾款全部到账，至少还要翻1倍。赚钱原来是这么一种感觉吗？以前觉得月入8000就是人生巅峰，后来觉得手握1000万就能躺平，可现在当50亿现金躺在账上就只是一个数字了。钱就像个沉迷游戏的干杰，日夜不停地刷金币，可当金币多到能买下所有装备时，却突然感到一阵空虚。这钱赚多少才是个头啊？活过来了。客户是打发完了，但现在摆在我面前的还有2件迫在眉睫的事，且至关重要的大事。第一件就是后天容机部的考察团。陆友，后天的考察千万不能出任何差错。这次来的不只是我们部门的领导，还有几位，总之级别非常高。他们不仅要看你的战术头盔，更要评估你的整体生产能力、技术储备和安全保密等级，这关系到后续一系列重大项目的合作。我当然懂。这不仅仅是钱的问题，拿到容机部的正式供应商贝呼，老陆5金店就穿上了最坚固的铠甲。未来不管我拿出什么惊世骇俗的黑科技，都有了最强大的任务，能放开手脚国家卡脖子的技术难题，提供巨额税收，这远比单纯当个有钱人有意义的多。至于庄园和魅影，我已经非常知足了。第二件事就是什么都有购物网站的正式上线，一旦上线，绝对会引爆全网流量，黑粉也会好奇点进来，只要他们敢下第一单，就绝对会成为死忠粉。这就是我系统商品库的底气。我不卖性价比，不卖服务，我卖的就是一个字有，只要你能想到，我就能搞到。饭要一口一口吃，路要一步一步走，先把眼前的事情办好。眼前的事就是招人，再这么干下去，无论是前台、财务还是工业园区的管理，我非得累死个屁的。终于轮到我面试别人了。几个月前，我还未找工作投的简历如泥牛中海，还要被 HR 用各种奇葩理由拒之门外。谁能想到，短短几个月，一切都变了，我成了要去面试那些 HR 的顶头上司了。这感觉就一个字儿，爽。我操，这是什么情况？这来了多少人啊？满打满算也就14、15个岗位啊！眼前这阵仗，加个0都不止了吧？这阵仗有点超杠了。
难道是面试官？看这气质不像一般人。我操，这不是那个老陆五金店的陆老板吗？我前天还在他直播间看挑战赛呢。难怪了，我就说这小小的阳城怎么突然冒出一家注册资金50亿的神秘公司？难怪敢在咱们这5线城市开出1线大厂的顶尖薪资，底薪离谱就算了，还双休朝9晚5不加班，就有15天代假，带现金，5险1金全额顶个交，还有13星和项目奖金，简直就是救世主啊！看来大家的消息很灵通。没错，我就是老陆五金店的老板，也是未来科技的创始人。未来科技需要人才，为了提高效率，请应聘不同岗位的朋友按照我身后指示牌的分类排成不同的队伍。我记着小说里的面试场景不应该是这样的，这素质也太高了。好了，各位请跟我来。各位，接下来就是今天的面试环节。为了效率，我们会当场给出结果。通过面试的，今天就可以办理入职手续，明天直接上班。我本人将主要中负责3轮高抗岗位的招聘。首先进行总裁助理岗位的面试，先搭建起公司的核心管理框架。我可没精力去面试每一个螺丝钉。第一次有了点当老板的实感，虽然没做过面试官，但没吃过猪肉还没见过猪跑吗？何况我有外挂。系统来活了，有没有什么高效率的招聘办法？最好能让我一眼看穿应聘者的那种。检测到宿主需求，正在为您启动5星人才招聘功能。本功能为高级定制服务，每小时消耗8000营业。8000点，洒水了，只要能解决问题，花多少点都值。第一个，请进。陆总您好，我叫王丽丽。好家伙，开幕风机啊！这功能简直是职场照妖镜，这 P 图技巧精通和职场茶艺是什么鬼？王小姐，你的简历很漂亮，请用1分钟时间阐述你对岗位的理解和你的最大优势。好的，我明白了，感谢你来参加面试，请回去等通知吧。这就结束了？是的，结束了。下一个，简直像在逛人才市场，2星的只是合格的螺丝钉，配不上我开的高薪。3星的业务骨干，放在其他部门做主管完全够格，但是作为核心中枢还不够。都面试了7、8个人了。难道是我要求太高了？阳城这个小地方，真的找不到能让我眼前一亮的人才吗？请进。完美的行政及运营型助理，可遇不可求的顶级大内总管。5星，竟然真的有5星人才，多流省任务处理大师级，情绪价值提供 max， 这不就是传说中顶级的贤内助吗？我叫苏慕晴。苏小姐，请坐。苏小姐，你对我们公司有什么了解吗？好的，关于贵公司，你曾是国内互联网巨头创始人办公室核心成员，年薪近100万，你为什么会放弃1线城市的高薪，回到阳城？第一，为了陪父母；第二，寻找实现自我价值的事业，而不是被资本异化；第三，也是最重要的，我认为您和未来科技拥有改变世界的潜力，我想成为这伟大事业的一部分。既客观又主观，还捧了我，高手。未来科技百废待兴，充满不确定性、混乱的琐事，你有信心处理好吗？陆总，对我而言，挑战正是机遇的同义词。苏小姐，我很满意，请稍等片刻，我还有一个面试，结束后再详谈。好的，陆总。最后一个。又一个5星，一个主内，一个主外，一个盾，一个矛。今天是什么神仙运气？陆总，我叫秦风，一个能帮我把打理的妥妥塌塌，一个能帮我把前方阵地冲得七零八落，这简直是为我量身定做的左膀右臂。秦先生，你很直接，我喜欢。你想要什么？我想要一个平台，一个能让我将理论付诸实践，不受官僚体系掣肘的平台。我不想再为平庸的项目浪费生命，我要做的是改变行业格局，甚至改变世界的事情。而您能给我这个机会？苏慕晴小姐，秦风先生，欢迎加入未来科技。从现在开始，你们就是我的左膀右臂。苏慕晴，首席行政助理，月薪12万加分红；秦风，首席技术助理，薪资待遇同上。我只有一个要求，我负责天马行空，你们负责让它落地生根。是，陆总。非常感谢各位今天能来。未来科技的大门永远向优秀的人才敞开，这是公司的一点心意，不成敬意。另外，我们为大家报销了此次面试的往返旅费，稍后前台登记即可。我去，连路费都包，这也太大气了吧！陆总，这太客气了。是啊，未来科技也太敞亮了，这做工一看就不便宜，这格局绝了。面试过那么多公司，拒贤都没收到过几发，被拒了还发礼物报销路费的，破天荒头一遭啊！虽然没面试上，但我粉了。几万块钱的礼物和路费，换来的是公司初创期最宝贵的口碑和声誉。这笔买卖
血赚。好了，热身结束，助理的招聘完成，但那只是开胃小菜。接下来是真正考验你们的时刻，也是我们公司奠定基石的一步——各部门核心领导的面试。是陆总。突然手握颠覆性的技术和雄厚资本，年轻老板最容易眼高手低，被老油条架空。但眼前这位陆总看似随和，却寸步不让，气场完全不像一个20出头的年轻人。秦风，你之前做战略咨询，最擅长流程优化和复杂数据变貌。我需要你在半小时内，将今天下午所有待面试的岗位、市场、法务、人事、财务、公关的面试流程进行彻底的重构和优化。是，陆总。苏慕晴，在。陆总，我需要你负责面试的现场协调与支持，对所有候选人的背景资料进行最后一轮的交叉认证，准备好不同岗位压力测试情景题，同时确保让小编人既感到专业，又不至于过紧张一份。刚刚那些小礼品给每位他们最终是否被录用，来到这里就是我们的客人。明白，我立刻去准备。细节决定成败。这位年轻的老板不仅执行力雷厉风行，更有难得的人文关怀。在竞争残酷的商业世界里，这简直凤毛麟角。走吧，走吧，让我们去见见公司未来的顶公主们。各位下午好，我是陆总的助理苏慕晴。首先，感谢各位在百忙之中前来参加面试。接下来，我们将开始市场部总监岗位的面试。念到名字的候选人李杰先生，请跟我来。其余的各位请稍作休息，我们为大家准备了咖啡和茶点。这助理控场能力绝了，能招到这种级别的人，这老板实力看来不一般。请坐。刚刚在外面还没觉得有什么，现在面对面，这年轻人的气场有点东西。4星，不错。对于这种真正的人才，我向来不吝于展现我的诚意和实力。我看了你的履历。你在大厂主导过2款现象级手游的推广，非常成功。那么我想问你，未来科技目前的高精度工业机、特种合金等 To B 硬核工业品，由你来执掌市场部，你会如何打造一个既专业权威，又能破圈触达 C 端大众的品牌形象？我不要听空泛的理论，我要具体的、可执行的策略和第1年的 KPI 设定。狠，太狠了！陆总，您这个问题问到点子上了。对于未来科技这种技术壁垒极高的公司，我的思路是双轨并行降维打击。B 端我们需要塑造绝对的权威性，比如参加国际顶级工业展会，而 C 端则主打科普和情怀营销。等等，如果 C 端活动转化率低 ，B 端又遇竞品狙击，你怎么平衡？那我就切断 C 端的边缘预算，全力保 B 端核心盘，同时利用数据反北。你敢？陆总在市场营销领域的理解，竟然丝毫不亚于李杰这位资深总监。他提出的问题，甚至比李杰的回答更具前瞻性。很好。李总监的思路非常清晰，也很有创意。那么，按照面试流程，现在轮到你向我提问了。陆总，我的问题也很直接。您提到的品牌愿景宏大，但需要巨大的投入。我想知道，您为市场部准备了多少资金，以及遇到短期挫折时，您能给予市场部多大的试错空间和耐心？预算上不封顶，只要你的方案能说服我。至于试错空间，我给你3次战略性失败的机会。我未来科技最不缺的就是交学费的钱。笑话，我陆友会差你这仨瓜俩枣？预算上不封点，3次战略性失败机会，这是什么神仙老板？直接把超能力3个字写在了脸上。陆总，我没有其他问题了，我非常希望能加入您的团队。张律师，假设我们公司的一项核心技术在国内申请了专利，但尚未完蓝星主要工业国的专利布局。此时，一家位于汉斯猫的竞争对手通过反向工程破解了我们的技术，并抢先申请了专利。一位心怀不满的前员工在海外烧香题上笑了部分技术文档。请问，作为法务总监，你的应对策略是什么？这个问题牵扯到不同法系的法律冲突、国际司法、网络安全法。他抛出的问题专业到让人头皮发麻，简直是个精通法律的老怪物。陆总，您的专业深度让我钦佩。既然如此，我想请问您对公司法务部的定位究竟是什么？我们公司的法务部绝不能只是一个事后补救的部门。我需要你们在任何一项新技术研发、新市场开拓之前，法务部必须拥有1票否决权。我授权你们用最顶级的预算，在全球构建密不透风的专利壁垒，让任何想抄袭的人连诉讼状都不敢递。从未想过会遇到一个赋予法务部如此大权力的老板，士为知己者死。营销、法律、财务，他似乎无所不通、无所不精。这哪里是面试，这分明是降维打击。难怪他敢招我们，他有绝对的实力镇住场子。各位，欢迎正式加入未来科技大家庭。
在签约之前，请仔细阅读合同条款，特别是关于薪酬福利和保密协议的部分。年薪300万，还不包括项目奖金和巅峰时期还高。子女高端教育基金、父母年度高端体检套餐、家庭海外旅行公司福利吗？我以前以为那些科技巨头的福利已经是天花板了，跟这个一比，简直就是毛坯房。用远超行业标准的待遇，买断他们所有的后顾之忧。我要的，就是激发出他们最极致的工作热情。好了，欢迎大家。既然大家已经正式入职，那么接下来我要宣布几条公司的核心规章制度，这些是铁律，任何人不得违反。来了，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这么高的待遇，肯定对应着严苛的管理 ，KPI 地狱，末位淘汰，还是说？第一，公司的一切技术信息均为最高商业机密，尤其是生产车间，没有我的亲自许可，任何人，包括各位总监在内，不得擅自进入。第二，关于工作时间，我提倡高效工作，坚决反对无意义的内卷和假性加班。公司实行双休工作制，每周的加班时长我规定上限为10个小时，所有加班必须有3倍工资的加班费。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条，下班时间属于你们自己和你们的家人，不允许以任何形式回复工作消息，不允许接听任何工作电话。任何人，包括我陆友在内，如果在非工作时间打扰你们，你们有权拒接不回。我希望我的员工上班时是高效的战士，下班后是能陪伴妻子的丈夫，能辅导孩子作业的父亲，是能给父母做一顿热饭的子女。工作是为了更好的生活，而不是让生活被工作吞噬。